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对于王心凌，现在很多零零后可能觉得是个比较陌生的名字。然而当年王心凌不仅是个深受大家喜欢的歌手，演戏也是让人印象深刻。今天小编就带大家回忆回忆那些年她唱的经典情歌，真的是太经典了。Number 3， 第一次爱的人。王心凌演唱的《第一次爱的人》是翻唱自英文版的《The Day You Went Away》，当时一经推出便火遍大街小巷。这熟悉的旋律，不知是多少80后、90后的青春记忆。Number 2， 花的嫁纱。歌曲《花的嫁纱》所偶像剧《天国的嫁衣》的主题曲，熟悉的旋律配上王心凌甜美的声线，青春的气息扑面而来。如今王心凌复出再唱，带粉丝们一起重温青春时光的感动。Number 1， 睫毛弯弯。睫毛弯弯是一首充满东方风味的歌曲，编曲和词意紧密融合，以东西方音乐的融合互动来呼应歌词中两个不同背景的人的相遇与一见钟情。整首作品的音乐元素丰富多彩，也是王心凌传唱度非常广的一首歌。对于歌迷来说，百变的王心凌始终让人有所期待和难忘，希望未来的王心凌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精彩作品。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再见，拜拜。